朋友们，这儿有个雕像啊，阿拉善英雄会。这路边小广场上还有3辆车在上面，好像是真的那3个车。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小乔。今天是4月13号了，在左旗这里休息了4天啊，本来3天的，结果多休了1天。昨天晚上去住了个小宾馆，把电充满了，洗了个澡，还剪了个头发啊。然后今天装备那些全部收拾好，补给也买齐了。走吧，继续出发，腾格里沙漠。朋友们，刚刚把帐篷装备这些全部收拾了啊，现在去住个宾馆吧，然后明天就出发了。在这个公园这里休息了3天多，3、4天。朋友们，这是今天晚住的宾馆啊，小宾馆一个，还不错，这房间挺好的。电我已经全部充齐了啊。这个明天充完的话就继续出发。里面还有电视嘞，正在放电视，不过我很久没看过电视了，等会儿给它关了。然后这里可以洗澡啊，有卫生巾那些。马上洗个澡，然后等会儿就晚上出去吃个饭。今天就不自己做饭了。先去找个地方剪个头发啊。我头发好久没剪了，可能有2、3个月吧。头发比较深啊。朋友们，刚刚剪了个头发啊。20块钱，很便宜，一会儿就剪完了。现在去找个地方吃饭吧。这边上好多卖面的呀，牛羊肉面。吃个砂锅吧，这有卖砂锅的，走进去看一下。朋友们，开饭了，今天羊排砂锅，吃个羊排，看起来还不错。起床了，朋友们，电充满了，全部充满了，非常好。收拾一下出发。朋友们，这里有个大超市啊，东河超市，走进去买点补给吧，买点菜就走。朋友们，这猪肉好便宜啊，6块5一斤，多买点啊，买了2斤多。菜买好了啊，5天的菜，50块钱，这个还是比较便宜的。这个肉啊，6块5一斤，非常便宜。朋友们，到这里来买几个饼啊，
那天我在这儿取快递买了饼，挺好吃的，再来买几个。买了6个饼，朋友们，2块5一个，很好吃这个，那是我吃过。刚刚东西买齐了，到公园这里来接了点水。哇，我现在这个车子非常重，比我早上出来的时候起码重了至少30多斤啊，反正特别重。走吧走吧，出发了。这湖里面钓鱼的还是挺多的，看那边好几个在湖边钓。我之前露营的那个亭子在那边，看这个水池边上有很多钓位啊，那个修了那种位置的，这边也有。好像是要出钱的。那个有个本地人给我说，这边钓要出钱。这草坪一直在浇水啊，花也开了，草也绿了。前段时间都还不是这样的。这里有个路口，直走是307国道到银川方向，只有100公里多一点。如果直走的话，2天就到银川了。原来我本来打算就是直接到银川的，想了下算了，还是去腾格里沙漠吧。这边是315省道往腾格里沙漠啊，走进去转一下。然后到民勤那边，下坡，这个方向走好像下坡居多，因为这个是离开贺来山方向，贺来山在这个后面。现在已经11点过了，终于出城了。今天买补给的那些都搞了1个多小时。这个315省道挺宽的了，1级公路这么宽，不知道有多长。估计到前面那个英雄会那儿应该都是这样的吧。每年这个阿拉善的英雄会都有很多玩越野车的过去，不知道是4月份还是5月份。今天在刮风，从右前方那边刮过来的，还好现在不大。这个阿拉善左旗到民勤县270几公里，如果顺利的话，4天就到了。我也不知道前面路况怎么样，过了英雄会前面看情况啊。后面这个山就是贺来山，宁夏银川就在贺来山对面，翻过山就是，其实挺近的。路边有个广场。还有个雕像呢，阿拉善英雄会，走过去打个卡啊，打个卡。朋友们，这儿有个雕像啊，阿拉善英雄会，在路边小广场上，还有3辆车在上面，好像是真的那3个车。这个停车场这儿还有好几家商店卖东西的，卖那个旗子啊，插在车子后边。雕塑名称越野千里，17年建的。今天又搞忘吃早饭了，出来我才想起来。路边全是沙子了，这植被越来越少。这里面还有个村子呢，沙漠里面的村子，有很多树，
全部变绿了已经。天上有个缺，看见没？有个日晕啊，不过不缺，只有一点点。朋友们，这里面有个景区啊，天鹅湖景区。这门口有很多这种沙滩车，里面是个4A 级的景区。天鹅湖，我刚刚从卫星地图看了一下，非常小啊，很小的一个沙漠中的湖泊。这里还在施工呢，等会儿走到这条小路上去，旁边这条路，看起来这边车子要少一些。路上全是沙子，太多沙子了，一刮风就是。过了这天鹅湖，这前面就没有树了，前面全是沙子、沙丘。天上的云又变多了，今天这么多云，接到根登山杖，朋友们，好像断了一截，好像这里断了，有点短啊。刮地风啊，这个风现在有4级左右吧，4到5级。那边黑压压的一片，全是太阳能板。朋友们，到了一个大牌坊，这么大个牌坊，梦想沙漠公路，苍天般的阿拉善。这里边上还有个停车场呢。现在这个路边全是沙丘，没有树，没有草了。很久没有走过这么多沙子的沙漠公路了。上一次还是1年多以前，这个塔克拉玛干鸣峰那一段啊，太阳光从那些云层缝隙里面照出来了，丁达尔斯光，不过不够明显，一点点啊能看见。这沙子吹来，把路就全部淹完了，在路上形成了一个沙丘，踩不动，推过去。这里也是啊，全部吹在路上来了，好高啊，4、5米高。沙漠小甲虫，风的形状啊，这个沙丘都是。一望无尽的沙漠。国队带你游沙漠。英雄会会场入口关门了，沙子都堆满了，里面一个人都没有，有很多房子里面。朋友们，这里面就是英雄会的会场了，那是1号大门、2号大门，正门啊，这里是没有人，能看清楚那个前面，那里面很宽。但是现在没有车子过来玩啊，那些停车场1辆车都没有。走吧走吧，今晚不在这儿露营，这个还挺早的，再往前走一截。这里面的这些房子都是空的，
而且看起来门还是打开的，进不去啊，有围墙全部关了的。这个腾格里沙漠沙丘都比较高，这两边的沙丘可能有200米高。这里就是纯粹的沙漠，只有沙子，什么都没有。路边小草都特别少。路边有个小湖，这里叫山鱼湖。那个里面不知道是不是水啊，还是盐。现在6点10分了。要找地方露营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就在这儿露营吧，不走了啊，不走了。今天是野外露营，就在这个公路边上，这个小土墙后面啊，可以挡一下风。这会儿外面在刮风，虽然说不大啊，还是可以挡一下。这边还有信号塔，正前方好像有个小湖啊，有一点点水，那边也有个信号塔。做饭吧，现在7点过了。朋友们，菜做好了，今天这个蒜苗回锅肉，吃饭。朋友们，吃完饭了，现在9点半，今天还挺早的。然后今天从左旗出来，走这个腾格里沙漠走了70公里。今天晚上野外露营的，也没有找到房子啊那些。这个外面现在还在刮风，不过不大啊，还好。明天的话继续往前走吧。今天就写到这里，明天见。